她被称为韩国版的《倩女幽魂》，只因导演深爱中国传统神话，恰巧千年狐又是韩国的神话象征，所以才有了这部动漫的诞生。上映3天就创下50万人入场的佳绩，连动漫泰斗宫崎骏都说这才是千年狐妖该有的样子。优比是一只千年无尾狐，虽然有100岁了，实际等同于10多岁的人类小孩，正值青春花季。单纯天真的他和6个迫降地球的外星人生活在一起，每日开心幸福。可在100年间，山下邮乡也变成了现代化都市，越来越多的人来到这里，他的命运也正在悄悄改变。这天，一对秋令营的师生来到这里，他们到森林里探险，为了不被人类发现，外星人装扮成稻草人吓唬他们。男孩金怡在奔跑中弄丢了护身符，他壮着胆子返回寻找，结果遇见了无尾狐优比，这就是他们的第一次相遇。优比似乎对这个精致的护身符很是喜欢，无论金怡如何商量都没有要回东西。优比准备转身就跑，金怡跟在后面疯狂追赶，眼看前方就是深山老林的，金怡只能放弃。